我们现在在庐山的石门涧景区啊，准备爬爬山啊，看看这里的庐山真面目。我们现在就来到了石门涧景区啊，这里门票呢网上是43.8元哈。石门涧景区呢位于庐山的西部啊，俗称庐山西大门。因为天池山铁船峰对峙如门，内有瀑布垂落而得名。景区内10000多余亩啊，景观100余处，集雄奇险特秀于一体啊，是一座地质变化、生物进化、自然造化、历史文化的综合大观园。庐山的绝壁云海飞瀑啊，被誉为庐山三绝。庐山的绝壁以石门涧的铁船峰东侧的石壁最为典型，石壁高307米，宽420米，呈90度垂直，上耸云霄，下临深涧，被誉为旷庐一绝啊。铁云朵与铁云山啊，这块呢你看出露的这个石头呢，它有点像铁哈，就是像铁啊，就是含铁量高啊，应该是铁云山。这个山还很高啊，我们正好路过看到它这个石头啊。石门涧呢是庐山僧侣哈最早开辟的旅游景点。东晋时呢，东陵寺高僧慧远及庐山道人曾游览石门涧，并写下吟咏石门涧的诗和序。随后唐代的江州司马白居易呢曾到此逆古揽胜，他在诗中感慨道：石门涧的山水清辉如古稀。1648年呢，旅行家徐霞客啊，知石门之奇，路险不能上，逐攀藤扶阁，考察了石门涧，并写下了脍炙人口的《游庐山日记》，称赞石门涧的瀑布喷雪奔雷，腾空震荡，耳目为之狂喜。这是读书床啊，这块一个大石头啊，非常像一张床，你可以坐在这儿啊，躺一躺啊，在这读书啊，非常不错的地方。会仙阁啊，我们也成神仙了，这个地方看的真不错啊。石壁如城，云天露海，千峰秀，门庭若市，玉帐珠帘，一见还啊。这个亭子上来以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写着江南啊星一阁。许多名人呢在这儿都有啊，诗赋：日照香炉生紫烟，遥望瀑布挂前川，飞流直下3000尺，疑是银河落九天。读着李白的诗呢，看着啊眼前石门涧的美景，真是惟妙惟肖。龙泉精舍啊，这是一个寺庙啊。龙泉精舍呢建于啊太元6年，也就是公元的381年，是净土宗初祖慧远大师啊在庐山石门涧创建的道场。祖师云呢，庐峰足以吸心。公元402年呢，慧远大师呢率领123位悉心之士啊，在龙泉精舍阿弥陀佛前建斋立誓，确立念佛为先，创建了白莲社，诞生了18高贤。龙泉精舍呢于公元2002年呢重建，恢复了净土宗的祖师道场。看我们从这个石缝里穿过去，哇，又到另一方景色了。
太美了，庐山秀。这刻了几个字啊？死是生的开头，生是死的起点啊。这边有个梦啊，人生如梦，可能讲的就是这个道理啊。周围呢刻了很多有关这个佛教的一些字啊。这个地方叫什么呢？叫讲经台啊，示剑石啊，庐山石门剑，示剑石。我们看到这座桥了没有？这座桥呢是为了纪念啊徐霞客啊曾经啊写石门记的时候走过的这条啊这条路，为了纪念他呢就在这修了一座桥啊，叫西霞桥。他呢在徐霞客呢曾经啊为了来登这个石门剑呢还专门写了一篇叫石门记啊。这个地方景色呢非常漂亮，我们看看周围的山啊，非常的壮观啊，有各种奇形怪状的石头啊，大家看到没有啊？这个山涧呢也非常之险啊，就这个地方了啊，非常之美的一个地方。这座桥呢就叫西霞桥啊，西霞桥啊。从这观景呢，我们看到回头看那块还有一个叫鹰嘴啊，鹰嘴头啊，老鹰的头啊，就从这看特别明显啊。庐山真面目宛在石岩中啊，看看太美了这个地方啊，这就是庐山。我们终于来到了石门涧的大瀑布啊，喷雪奔雷啊，青龙潭是指的这个潭啊，上面是瀑布啊，其实这个水量不大啊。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欢迎关注60后慢生活，后续视频更精彩。